来了，漂亮。哦，这是一个好位置。哦，有人钓过。哎，这个位置可以。这个地方不错啊，兄弟们。有这么一个说法啊，端午节以后涨过水了，鱼会越来越好钓啊。在这个地方打个窝试一下，打点颗粒啊，打远一点。2把。今天用这个1杯搞定的拉饵啊，我感觉这个地方应该有鲫鱼，1比0.8。下雨天，稍微可以硬一点。今天鱼竿用的是3.6米的竿子啊，6里漂的深水线组，然后加了一点点小跑铅，1号的金秀鱼钩，醒好了，稍微打揉一下啊，挤掉空气。来了，马口第一条。来了，哦，哦，哦，这什么东西？哟，石斑来了，这石斑都泡这么白了已经。来了，漂亮。哦，哦，什么东西啊？哦，鲫鱼来了，漂亮。哎。我就说嘛，有鲫鱼的嘛，是不是？咦，不小啊！哎，咦，这个不小，什么东西？我应该是个石斑吧？哇！哦呦，这石斑不小哦。哇！这条大，长鳍鲢。哦，什么东西啊？哇，石斑，又是石斑。收工，这个天又要下大雨了。看一下啊，哎呀，还可以啊，今天不错。收工。